OK， 今天继续来拆老家。今天要拆房间的这个板而已，这种柱子会把它留起来，因为这3个房间我会保留，可是它的这种墙皮已经不好了，所以全部我会自己换过墙皮，先要把这个旧墙皮全部拆掉。OK， 开始拆。好，这边的房间的墙拆完了，今天到继续拆这边的房间墙。好，房间的门不是房间的门 ，OK， 房间的墙全部都已经拆完了，现在就是像这样子的情况 ，OK。之前我的房间门拆掉了，房间的墙，在这边，这边 ，OK， 然后最后这样子拍一个全景画面给他们看，拍不到全景啊。可以吗 OK。好，房间墙拆完。